黑芝麻吗？芋圆奶茶太惨了，黑芝麻雪媚鸟超级香。麦克风坏了，所以后面有些会没声音。这里就没声音了，麦克风的噪音太大。好爱黑芝麻的一切。胖乎乎的奶油满满。黑芝麻毛巾卷，强推奶油超级厚，直接沦陷。满口的黑芝麻香和奶油，黑芝麻爆浆蛋糕，中间是布丁爆浆，流心清甜不腻。上面撒了一层黄豆粉和杏仁，太好吃了！这个毛巾卷微微咸口，海盐奶油无敌了，中间还有麻薯夹心。太满足了，家人。Hello。
来暖气了，在屋里吃个黑芝麻豆乳雪哈，不做富豪小宝贝儿。